顾盼仪光彩，长啸气若兰，一位藏族姑娘的舞姿征服众人。最近，一名如花似玉的藏族姑娘的舞蹈天天在网上热播，成为了一名舞者网红，吸引了大家的眼球，引起了大家的关注。只知道她的名字叫雍吉，不知道她的芳龄多少，也不知道她的真实身份，但是她那修长的身材、俊俏的模样、优美的舞姿、羞涩的表情、优美的气质、含蓄的举止、强大的气场，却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虽然她表演的地方不是灯光明亮的大舞台，也没有阵容齐全的大乐队，更没有成千上万的观众，而是在街头巷尾民众之间，只有简单的直播设备和音响伴奏，但这些都没有影响她的正常发挥，她依然跳得有声有色，有章有法。她的藏族舞蹈应该说是原汁原味，豪放自然，举手投足都那么投入。颜色各异的藏族服装把她点缀得如诗如画，明快悠扬的藏族音乐把她衬托得行云流水，优雅不俗的舞步尽情抒发着她对祖国的热爱，满脸的微笑充分释放着她对生活的满足。她的一举一动给人们带来了无限的欢乐和享受，她的一颦一笑更是吸引了大家的注意力，有好多观众在她的带动下自然而然地跟着她一起跳一起乐，现场十分热闹，气氛十分和谐，让我们感受到了天时地利人和的美好氛围。尽管她目前或许还只是一棵小草，还没有长成参天大树，可她的舞蹈天赋已经表现得淋漓尽致。尽管她没有机会在大舞台上一展风采，她却选择了扎根群众之中。尽管她似乎不是专业舞者，可她的实际水平并不亚于专业的舞蹈演员。我想她总有一天会遇到慧眼识才的伯乐帮她一把，通过系统的历练提高，或许她就能成长为一名未来的藏族舞蹈家。
Yeah.
想起你慈祥拉姆，想起你月亮，月亮般的眼眸，荡漾我心中的那片湖泊。风儿走遍巴拉歌颂的角落，带我来找你慈祥拉姆。我听见山谷里的小河，唱着你心中的首情歌。We'll be right back.
天堂，不由前尘的脚步，朵朵莲花盛开的佛前，感念着仁慈的光，祈祷思念的亲朋，慢慢爬上千梦的床。拉萨午夜的细雨，铃响了心的铃铛，踏着沉重不古的召唤，在离你最近的路上。拉萨午夜的细雨，润泽了心的禅房，望着青灯古佛的身影，在想你面庞的眼。不为别离的惆怅，片片羽翼零落的霓裳，滴落着无言的伤，祈求三生的情缘，紧紧长在无忧的天堂。拉萨无言的细雨，铃响了心的铃铛，踏着沉重不古的召唤，在离你最近的路上。拉萨午夜的细雨，润泽了心的禅房，望着青灯古佛的身影，在想你面庞的眼。求三生的情缘，紧紧长在无忧的天堂。拉萨午夜的细雨，铃响了心的铃铛，踏着沉重不古的召唤，在离你最近的路上。
谢谢。